贺先生这辆宝马3系轿车是在杭州拱墅区宝荣宝马 4S 店买的，裸车价30万元。9月14号提的车，当天晚上到家发现传动轴异响，不仅仅是换挡的时候有异响，在低速行驶的时候也有。贺先生说，他也关注到了宝马3系、5系轿车传动轴异响的问题，所以买之前特地跟销售确认过，并在合同其他特别约定一栏里加了一条，该车生产日期为2023年9月份。销售跟我说，这9月份的车就不会出现这种情况了。提车当天有去试车过吗？试车过，怎么样的试车？现场热车半小时，然后进行换挡。原地换挡，当时没有声音。当天回去的话，中间隔了多久？有出去开过吗？还是怎么？开过，下午去办的牌照，然后大概开了20多公里吧。现场还来了一位王先生，是跟贺先生同一天提的车，不过他的宝马3系是8月份生产的。9月13号付的定金，然后9月14号提的车，现车了。对，现车，因为当时那个拱墅区有补贴。关于传动轴异响的这个问题，我也问过销售，销售说，我们9月份提的车是不会有传动轴异响的。你这样也不会？对，他说的。王先生说，为了安心，他特地验了2次车。第一次验车是交定金那天，是原地验的，原地车灯还有油漆之类的。然后看一下生产日期，然后第二天有验异响吗？当天没有异响。然后第二天呢，验车呢也是在这里面原地验车之后，我们在这边场地开了一圈，也是没有异响的。但是提车回去之后就发生了异响。王先生说，提车第2天他开了一个小长途，回来之后就听到了异响。销售可能也不是特别清楚这个批次的问题，因为目前可能我们目前交车来看，就是这个概率相对来说会比较小，可能需要再跟我们销售部门去了解一下，才能再给出一个反馈。那哪个时间段之后的车就不会有这个异响了呢？目前的话，我们也没有确切的一个说法。客人提完车之后，我们目前是没有说要让客户去跑几圈试这个声音，因为我们不能把这个小概率事件当成每台车都有嘛。你好，可以打断一下吗？就是关于验车这个方面，我觉得如果这个事情啊，因为据我了解，这个事情已经不是小概率事件。这个事情很多车主都跟我说，而且我们在网上都有交流，都有这个问题存在。不能开个几公里，然后试一下车有没有这个传动轴异响。那我们这个验车的环节是不是就是子虚乌有，就形同虚构的？胡经理说，所有车子到店后 4S 店都会进行检测，交付给客户时一定是没有问题的。他们给的方案是更换传动轴，并做1年的传动轴延保，然后加上2000块钱代金券。之前的报道中 4S 店提出的方案都是更换传动轴加补偿2000块钱代金券，相比起来，贺先生拿到的方案中多了一项。这个我们官方是没有的，这个也是我们经销店出于对客户的一个关怀给到的一个另外的一个额外的一个补偿的方案。其他店是怎么样我不是很清楚，那可能我们店目前是这样的一个方案。在我们店发生过的这几起就是客户的反馈，目前来说我们客户都是接受的。2位车主都表示不愿意接受 4S 店给出的方案。宝马作为这么大的企业，出现这种频发的一个事件，应该很不应该吧？因为买宝马之前也是比较相信这个品牌的，我觉得至少应该给我进行一个全车的一个延保，这样的话才算作赔偿吧。首先是一个车辆的就是延保嘛，延保2年，传动轴质保和延保大概2年。其次呢，还有其他的一些5000的维修金赔偿之类的。那对于客户的这个诉求，我们还会进一步跟我们厂方这边去沟通。那我们自己公司内部也会再跟客户做进一步的协商。公司管理层也好，我们业务部门也好，我们会努力去达成这个诉求上的一致。记者也把情况反映给了宝马中国客服，截至发稿没有收到回复。2位车主表示愿意再和 4S 店沟通协商一下。1818黄金眼记者报道。